林小棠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你信不信我报警告你诽谤啊？你报呀！我又没说你跟我上床，你干嘛多想？你是不是对我有意思？一派胡言！自己想歪了还怪我。你家的狗把我家的狗给欺负了，你必须得负责任。狗？对呀，虽然是狗，也是你沈家的狗。林小姐，碰瓷讹人前先打听清楚，我沈家根本就没有狗，好走不送。对不起。哎，把狗带回去，跟我爸说沈医生留我在家做客。啊？谁留你了？你呀。你给我出去！大白天的，你手碰哪儿啊？多不好意思啊！你就是个流氓！谢谢夸奖。老大，要不要送姑娘上医院呀？不用，他装了。